你家有小朋友或是有过敏了，还是你确诊过会有后遗症，身体很虚，常常肠胃不舒服了吗？这些问题其实都可以透过三伏贴来改善。你可能没听过三伏贴，这个东西其实就是用药饼透过你的穴位去敷贴，达到一个冬病夏治，可以帮助你驱寒，也可以缓和你的过敏状态。过敏性鼻炎、确诊后遗症、肠胃不适、身体虚弱者都很适合敷贴，帮你帮家人顾起来。现在预约刚刚好。我也是，我要预约，我选不。